讲到即马 AI 技术发展甲真快速，这 AI 也变作是目前上界穿的话题之一。主讲相关科系也是真侪理组学生想要读的科系。不过清华大学即马有推出课程，甲 AI 结合人文，互文组的学生也会当正做 AI 开发的重要成员。甲无经过标点符号长句的稿本交互 ChatGPT， 就通利用生成式 AI 长句好势，人工智慧的开发应用愈来愈多元，嘛无应该只是理工科学生学习的专业。清华大学嘛帮文组学生开发相关的课程，学生是真有兴趣。我原本就是想说，在 AI 来冲击我之前，我应该要去主动的影响它。透过这堂课，我就发现到说，现在 AI 的模型其实相比英文，在中文的成熟度上面还是不太够，所以我就想说，我可以用中文系这个对语言学的了解，去融合它的一个叫自然语言处理的支线。吴定期望讲，利用中文系的专业协助 AI 开发，让中文的语言处理更加自然。清华大学去年就针对人文社科系开设 AI 工作坊，这学期搁再开5门课，要培养文组学生也加做 AI 开发的重要人物。那现在就慢慢越来越多这种陪伴老人的机器人。那这些机器人呢，它需要应用 AI 来去有这种感情上的情感上与人互动的这种可能性。人文社会人类学或者语言学就变成很重要。清华大学指出，学校要使用 AI 辅助教学，针对学生提供的答案，或者提出问题来辩论，刺激学生的思考，让 AI 加做辅助工具，协助新世代的学习甲创新。记者郭云霞、桂林台北报道。